桃园机场捷运最陡坡度来到1/1049，不止被戏称是云霄飞车，甚至还成为试车屡屡出包，导致延误通车的原因之一。不过这个坡度却即将被同样在台北都会区的捷运环状线北环段以1/55的记录超越。究竟北环段为什么要盖到那么陡？在1990年代，正当台北捷运初期路网的木栅、淡水、新店、中和、板南线工程进行的同时，台北市捷运局也同步规划能够在外围串联的路线，成了后来命名的环状线。只不过因为经费上的问题，被拆分成两个阶段新建。第一阶段也尽可能利用刚开辟的台北线特一号道路，也就是后来的台64线，以及刚拆除的台铁中和线路廊，并且为了节省经费，以高价的方式来新建。不过第二阶段预计行经的芦洲、士林、木栅，原始规划行经的路段，路幅本来就相对狭窄，而且周边早已成为人口稠密区，只能以地下的方式新建。因此整条环状线上至少就要有两个高架地下的切换出土段。南边的出土段位置跟现在的14张站东侧差异不大，而北边的出土段位置则是规划在头前庄站的北侧，利用复兴路到幸福路之间的思源路快慢车道分隔岛空间。只是原先2003年通过环评之后，环状线第一阶段无法顺利开工，等到2005年随着安坑轻轨跟机场捷运陆续定案且通过环评，环状线第一阶段的计划跟着更改，新建路段从原本的14张到头前庄，头尾各自延长为大坪林到五股工业区，以方便跟新电线还有机场捷运转乘。然而出土段的位置只有南侧没有变更，北侧的头前庄到五股工业区则从地下改为了高架，出土段同时往北移动到机场捷运北侧的五股工业区，也就是现在的新北产业园区内。但是在机场捷运的南侧已经有紧邻的台一线高架桥在地面层之上，由地下改为高架新建的环状线只能以更高的高度跨越，随之而来的结果就是接下来要从地上23公尺马上下降到地下17公尺，在短短不到800公尺的距离陡降40公尺，而且这个位置就在工业区内的重要干道五公路上，除了会截断两侧往来道路外，还需要缩减五公路的车道，因此引来园区内厂商的不满，担心这样的设计可能会让园区内的货柜车进出困难，甚至捷运施工以及营运都会产生震动，影响厂商的机器运作。台北市捷运局因此评估了四个替代方案，方案一的出土段由五公路往北移动到路幅相同的五权路上，然而五权路同样为工业区的重要连外道路，而且紧邻着二重疏洪道，出土段的坡度也同样需要到1/55，再加上路底还有高压电塔，不利于出土段施作，因此遭到舍弃。方案二则是改到疏洪道东边的国道一号南侧，但是会跟细武高架桥的墩柱产生冲突，同样遭到舍弃。方案三再把出土段往东北移动，来到国道一号跟徐汇中学之间，但是跨越国道一号之后，同样需要以陡坡进入地下路段，再加上这个区域并没有现成道路，而且还没有开辟道路的计划，需要额外的拆迁跟征收，因此遭到舍弃。至于方案四则是直接改线，绕开了五股工业区，并且将出土段设置在新化国小的南侧，只不过原始1990年代规划的环状线走的就是这个路线，只是后来为了促进园区内产业发展，才让路线绕进去，并且设置车站。从环状线的车站编号中 Y19 跟 Y20 中间有 Y19A 跟 Y19B， 也可以看出这段过程。至于疏洪道另外一侧的 Y19B， 同样是位在满布工厂的区域内，不过目前这计划将附近21公顷的区域变更为住宅区及商业区，预计可提供 3.8 万人入住。那不管你住的是新家还是旧家，在新的一年拥有一张新的床垫，都可以大大的改善我们的生活品质。这次受到德国 EMA 的邀请，要来体验这个新款的 Hybrid 独立筒床垫。我发现德国研发的产品设计的蛮人性化的，要搬动床垫比较省力，方便把床垫带到新家。另外包装里面还有小刀片，就不用怕剪刀割到床垫本体。
我已经体验了 Emma 床垫一个多月的时间，不愧是在欧洲销量第一，全世界贩售超过600万套的床垫品牌。尤其是这个在欧洲获奖最多的 Hybrid 独立筒床垫，比我原本预期的还要稍微硬了一点。不过我觉得整体的支撑性还算不错，躺下去的感觉比较像是浮在水上面，不论是正睡还是侧睡，床垫都可以相当贴合身体的曲线，不会说整块硬邦邦的，或者是躺下去的时候整个身体直接陷下去。我想这应该是床垫当中每平方公尺有高达250个的独立筒设计带来的效果。另外一个我觉得很不错的地方是，现在冬天因为天气冷，常常上床的时候就会盖上比较厚的棉被，结果起床的时候就满头大汗。但是在 Hybrid 独立筒里面，还有采用 ErgoCell 专利的开孔设计以及高科技原料布，可以调节床垫表面的温度跟湿度，让身体保持得相当干爽，舒服到早上都想要在床上赖久一点。而这个黑钻石记忆枕里面一层是石墨烯颗粒，凉感透气，并且由三层不同软硬度的记忆棉组合起来的，所以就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来去做使用。如果说有客人来家里，也可以让他们自己去调整枕头的高低跟软硬，算是相当方便。现在 Emma 提供100天的免费试睡以及10年的保固，全台湾提供免费到府安装，点击资讯栏或置顶链接留言，就可以独家取得 Emma 38女王节的优惠，床垫组合最低折1000元，输入优惠码 PenguinTFS10， 除了官网的折扣活动外，全品项再享9折的优惠哦。而后续台北市捷运局还有在评估几个方案，包含把出土段设置在大科西的南岸或北岸，在园区内稍作移动，但都因为需要拆除既有建物，或者是跟国道1号的墩柱有所冲突，最后还是决定维持原案。在新北产业园区站的北侧，马上以1/1055的坡度进入地下，紧接着设置武功路跟武泉路路口的 Y19A， 再来穿越二重疏洪道，在国道1号的南侧及中心路西侧非既有道路的范围设置 Y19B， 环状线接着离开五股进入芦洲，而 Y19A 跟 Y19B 也将成为五股的头两座捷运车站。下一座车站设置在国道1号北侧，是中山一二路跟永安南路口的 Y20，周边也即将由工厂改划为住宅区及商业区，不过跟前面两站才岛式月台的规划不太相同。由于车站所在的中山一路只有20公尺宽，因此改用侧叠式的月台，上下并列的隧道也才能够穿越一旁国道1号的涵洞。路线后续再次离开既有道路，直接穿越徐汇中学的下方，来到 Y21 徐汇中学站。当年新建捷运芦洲线时，就已经确定有环状线的规划，因此在站体早已预留好空间。目前芦洲线月台位在地下3楼，而跟地下1楼的大厅层中间还夹着一层神秘的楼层，就是准备给环状线使用的月台空间。这也是现在在徐汇中学站要搭车时，从大厅层还要连下2楼才有办法到芦洲线月台的原因。而环状线北环段的几个出土段替代方案，都落在新北产业园区站到徐汇中学站之间，也跟当时的这个设计有所关联。而从台北捷运设置在车站的资讯图上，可以看出环状线月台的预计位置。为了方便跟芦洲线转乘，设计成侧式月台的形式，让两条路线只要上下1楼就可以彼此转乘。在台北最接近的案例便是松江南京站，然而环状线的乘车位置并没有落在目前的结构上，反而比较像是高雄捷运的美丽岛站，从芦洲线上来之后还要走一小段路才能抵达环状线的月台。不过这样的设计也将造成环状线的月台远离现在既有的两个出口，但是未来在集贤路上还会再增设3个出口，大幅提升徐汇中学站的乘车机能。在接下来的环状线一路沿着集贤路走，在五华街口设置 Y22， 在三信路口南侧设置 Y23，两站都是采取地下岛式月台的设计。 Y22 除了可以跟目前规划中的五太轻轨相互转乘，未来周边还会再把现行的工厂筹划为住宅区。而环状线的北机场也位在 Y22 站的北侧，只是原先计划使用从化区内的土地，但是后来考量从化作业尚未展开，土地取得可能面临极大困难，无法赶上北环段的通车时程，因此改设置在一旁的集贤环保公园内，并且将机场设置为地下，等到工程完成之后会再将地面恢复成公园的样貌。
后续穿越淡水河来到社子。由于这边的中正路有着连接重阳桥跟百灵桥的高架桥，地下结构也因高架桥的墩柱占据，在空间有限的状况下，环状线到了这边，隧道必须在踩碟式的上下并列通过。社子唯一的 Y24 站也因此设计成侧碟式月台。另外，为了配合未来社子岛的开发计划，规划中的社子轻轨也将行经本站。目前 Y24 也预留相关结构，以便之后能跟社子轻轨转乘。环状线接下来继续沿着中正路穿越基隆河进入士林市区，在士商路跟基河路间设置 Y25， 在文林路口设置 Y26 士林站。然而淡水线新建时还没有环状线的规划，因此当时并没有预留转乘构造，而且淡水线的士林站也远离环状线车站所在的中正路，所以为了两线之间的转乘，还要在淡水线旁的中正路247巷地下新建转乘连通道，并且在目前士林站一楼的厕所旁边外推出连接到地下连通道的电扶梯空间。再来的 Y27 设置在雨农路口，接着环状线转上福林路、至善路，在故宫路口设置 Y28。虽然这站是距离故宫最近的车站，但是车站本体跟故宫大门牌楼之间仍然有差不多200公尺的距离，比环状线车站的本体还要来得更长。而故宫目前也规划设置一条连通道，并且由故宫出资新建管理，成为 Y28 的第四座出口。只是这连通道也只会抵达故宫的牌楼旁边，也就代表着如果要搭捷运前往故宫参观，还是免不了要靠双脚爬上大门前的阶梯。离开故宫周边之后，环状线直接往南穿越文尖山进入大直，来到终点 Y29 建南路站。在内湖线跟芦洲线同属二期路网的状况下，新建的时候也已经预留好环状线的转乘空间，甚至还是整个台北捷运路网中最早在站名牌上出现代表环状线黄色的车站，而且未来有可能成为大台北地区高架跟地下车站转乘最便捷的车站。可以从现在建南路站南侧的出口回廊搭乘电扶梯，直接由三楼大厅抵达地下一楼的环状线月台。不过环状线在这边同样因为内湖线的墩柱问题，必须设计成侧叠式的月台，因此另外一个月台位在地下三楼。考量到 Y29 建南路站作为环状线北环段的终点，如果地下一楼跟地下三楼的月台都可能停靠前往士林、芦洲方向的列车的话，那乘客将可能难以选择要到哪个月台搭车。因此在东环段通车前，北环段的列车会在往前行驶到敬业三路下方掉头，让前往士林、芦洲方向的列车只会停靠地下三楼，而地下一楼则暂时只提供乘客下车。等到东环段通车后，会成为前往内科、信义区木栅的月台。正因为环状线北环段受到限地状况的限制不少，提升了工程的难度，再加上近年缺工以及原物料飙涨的影响，全线的六个工程标案都至少流标了两次，而士林到大直的两个标案更是从2021年一路流标到现在仍然无法开工。环状线北环段能不能顺利在预计的2031年完工通车，也要再等7年才会知道。